自古以来，妖是美的代言词，还背负家族使命的我，一刻也不敢停息，只为抓到真正的妖。 世间有两大名谷，鸳鸯谷、绝情谷。这个叫鸳鸯谷。传说相爱的人在这里许愿，只能实现他的愿望。我要永远都跟明天在一起。 用我一生呵护你一生。好一对恩爱的夏令。石云天，你抢我为我妻，今天我要让你命绝此地！双双，你是我的未婚妻，今天我要带你走。你要是不走，就别怪我手下不留情。鬼王，当真不走，那我就杀了他。鬼王。 你就成全我们两个吧。我知道我们斗不过你，但是感情是不能勉强的。我跟云天也是真心相爱的，忘了我吧。谢师傅。芊芊，你等一下，我找人来救你。救命啊！放开他！啊！鲁山。 什么？又不理我！师傅，开慢点，我晕车。好了，没问题。哎，如花。小红。哎，想不到我们俩还挺有缘分的。 茫茫人海之中还能遇到，是啊，咱俩还是挺有缘的。但是，当初你说分手的时候，咱俩不合适。此一时彼一时嘛。那个时候，我觉得我还不够太爱你，给不了你幸福。其实后来我想通了，我那个时候应该好好呵护你，把我们两个缘分好好守护下去。小红，哎。 你说我们两个还能不能再回去？好啊，待会儿回到你上车的地方，我给你打八折。啊，那我果真没白疼你吧？小朋友，你到底是谁啊？为什么我经常发现你在背后跟着我呢？你是我的主人啊！我是一只跟屁虫变的。 好吧，放心了。女生，啊，他谁呀？哎呀，我都说了，我今天真的不舒服，你非要拉我出来见面。 我不想听，我只知道她是一个性感的美女。什么？她真的是我一直在找的鬼谷吗？我好不容易找到了她。你当我傻子吗？你以前跟我说过，果然她是个公的。这妞，她明明是个母的。我不知道怎么跟你解释，我一定要找到她，这是我最大的愿望，也是我冯木家族的任务。 我知道，为了我的使命，我很少照顾到你，但请你原谅我，体谅我。我特意从法国回来看你，你不来机场接我也就算了，白天在路上你也不管我。现在好了，让我看见你跟其他女人拉拉扯扯的，你叫我怎么想？詹姆士，你到底心里有没有我？ 有，洛西，我爱你。但现在不是说这个的时候，我必须要去抓到鬼谷啊！《西游记》啊！就你这样的，能把妖怪都给吓尿吗？你才是妖怪呢！我是如花，我从村里来这里找工作，只想混口饭吃而已。谁知道，手机丢了，钱包也被偷了，我到处找工作，都没有人看得起我。比尔盖茨不是说过吗？ 成功与学历无关，马云不是证明了吗？成功与长相无关的。我现在身无分文，我有2天都没吃饭了，只能在这里睡大街，还被你这个臭妖怪吓。看上我，算你运气好。你说什么啊？是你啊！吓死我了！不是我，肯定有谁。 哎，雨生，兴致冲冲的，在干什么呢？看风景。看风景，这个地方有什么好看的？ 挺好啊。嗯，说到风景，我们这么久不见了，要不然你带我去玩？可以啊，带你回我老家。好啊，你一定喜欢。 会叫很疼，你说呢？那还用得着问吗？这家伙这么挑剔，哎，其实这次你特意把我回来看，我应该去接你，但是你也了解我，一旦心里搁了某些事，我必须要去完成它。何况这次是一个伤人无数的剧本要。 我知道，我当然能理解，只不过当时那种情况，吃醋了而已嘛。不管怎么样，都是我不好。若曦，前面下雨就到了。武生啊。 跟你女朋友打算什么时候结婚呢？再说，好好加油啊！像你哥一样做个大老板。汝生，你现在做什么工作啊？收入多少啊？你不会还在做除魔师吧？除魔师怎么能赚钱呢？还是安安心心找份工作好啊。嗯，好的。哎，白叔啊，文涛在家吗？哦，他上班去了。 因为我很久没回来，我想叫上文涛，晚上大家一起聚聚。替我转告他。好嘞。你吃啊，这么大一块肉，给你。怎么了？我脸上有什么东西吗？你看你，这趟不注意形象。哦。快吃吧。嗯。 老板，点菜。来看一下酒想吃点什么。老板，这个，就这样吧。快点啊！好的。来，多吃点。怎么了？我去看看。 小赵，送一杯吧。不了。怎么样？新加坡调过来，今晚让他留下来陪你。还是你懂我。哎，对了，云南和越南那批货到了，这本来还有一批，结果在来的路上被小子给搅黄了。好，就这样啊。亲爱的，今天全靠你了。嗯。 亲爱的，你准备好了吗？你干什么？客气啊，喜欢吃什么都自己拿。你看谁来了？那边儿，有生哥。你可想死我了！10几年不见啊，越来越帅了。昨天我妈说你回来了，我这个小心脏激动的快要窒息了。我还特意去买了一件漂亮的衣服，穿过来给你看，怎么样？好看吗？ 风这么大，小心着凉啊！哎呦，罗生，刚才我不小心扭到脚了，快帮我揉揉嘛，真的好痛的。来，这才慢慢聊。来，干杯！表妹啊，哦，这是什么东西啊？哦。 这个是法国进口特制的润肤露，文涛，我没猜错的话，你们从小在一起上学的是吧？天啊，我的脸是不是过敏了呀？我用都没有过敏的呀。可是你看我的脸，明明就要腐烂了呀！我以后要怎么见人啊？ 我没有骗你，我一直都是用这个的。哎呦，我怎么感觉肚子不舒服？你怎么这么狠心？干了些什么？不是我，真的不是我，你相信我，真的不是我。除了你还能有谁？我真的没有，为什么你不相信我？ 看看，你爱了这个两世的男人，根本就不相信你，他根本就不爱你，而我等了你上万年。你是谁呀？我根本就不认识。1万年前，鬼王，胡言乱语！厕所吗？那我陪你去吧。嗯嗯，走吧。你在哪？你赶紧过来吧！我都快被他控制1天了，好不容易才甩掉他的。你在哪里？哦，我在南街的达华商场。好，我马上过来，等我。今天我才知道，原来你对我是那样的不信任。虽然我脾气是暴躁了一点，但是还不至于坏到是个杀人凶手。若曦，我对不起，我没顾及到你的感受。 那时候我脑子快崩塌了。如果我心里没有你，也不会拼命赶过来救你啊。鬼王是不会伤害我的，他没有你想象的那么坏。就在前几天，他还帮了一个从农村来的女孩。小红，你说我们两个还能不能再回去？好啊。 待会儿回到你上车的地方，我给你打八折啊！你还不但被男朋友甩了，还遭了罪，沦落街头。看上我，算你运气好。你说什么啊？跟我来吧。鬼王不但帮他找到了一份工作，得知女孩的伤心事后，还把女孩 重新挽回了濒危的爱情。爸妈，对不起。 都怪女儿从小到大嘴太馋了，你们也总是把最好的留给我吃，导致现在胖成这样。如果有如果，我肯定不会再那么贪吃。如果有如果。 我一定不会跟小红提出分手。离开他，我才知道，其实我爱他，很在乎他。只有他不嫌弃我的长相。如果上天再给我一次机会，我一定会好好跟他在一起的，好好的。 可惜没如果。我现在真的好后悔，好后悔啊！小红，我错了。小红，伤害到我的人是你，别再说了，你把我放下来吧，我想一个人走走。 Everybody on my level. 您拨打的电话暂时无法接通。Sorry, the number you have dialed cannot. What? 喂，你在哪里？不用你管，你凭什么管我呀？我的事不用你管啊！我就是担心你，那边怎么那么吵？喂。哟，美女，一个人啊？今晚运气好啊，能碰到这好事。双双。 老板，徐老板来了。啊，好。曾老板，来来来，坐坐坐。遇到什么好事了？这么开心？哦，你放心了，这里都是自己人。这是迪恩，马来西亚人，听不懂国语。好消息，你之前叫我打听那个夜明珠的事情。 有着落了，真的，说说。原来5年前，缅甸玉石界最有名的董志安花了10亿，在澳门拍卖场买下，捐赠给了他老家的一个教堂。谁跑哪？明个喇叭，这天不老白比比了。 没有物嘞，那么是撒娇呗。用心你呢？等俺呀嘞，呀嘞呀嘞。徐老板，你放心，这件事儿我会安排我的属下去搞定的。喂，严了。我收到消息，明天傍晚前全都守会出动，目标是教堂连列明珠。我明白了。帅哥，这里有什么呢？你在干什么？ 我明明感觉到这附近有妖气，怎么突然消失了？这一带。 难道真的有什么妖吗？如果真是这样，这里好像我梦里经常梦到了一个地方。你梦里？是啊，忘记了，也不知道从什么时候开始，我就经常梦见自己在飞，但是又想不起从哪里飞来，又飞向哪里。每个人都有梦想，小时候。 我也经常梦见自己在空中飞翔，梦想总是要有的，万一哪天实现了。不过你误会了，我的梦想可不是会飞，我的梦想很简单，那就是活出自我。聊这么久，看我怎么称呼你。 我是背负家族使命的除妖师张永生，我叫露西，是一名旅法华人，就读于巴黎高等艺术学院。这么说你法语不错了，还行吧。如果你有兴趣呢，我可以教你一些简单的词汇。小偷法语怎么说？小偷啊，我了啊，我了，好。你是找死是吧？ 小小小心点，谢谢啊。孤行独恋，游走于人世间，轮回了几千年，分不清白天还是黑夜。燃烧的火焰，愈演愈烈的爱恋，痛也要守护你的誓言，哪怕被淋去容颜，记忆尘封了昨天。世人惧怕我，还笑我疯癫。没有你的世界，我怎么能不敷衍？梦中让我再看一看你的脸。在哪里？你赶紧去胡几口，帮我把一个戴帽子的男子给我截住。郑世昌叫他扑冷面民族，只有人赃俱获，才能让他伏法。我马上过来，赶紧去吧。 看来我们又来晚了一步。是啊，那现在怎么办？不急。以我对他的了解，他等下还会回来。我们就在这里等他。嗯。小宝贝儿，原来你在这里等我。别动！我就知道你会回来。这么多年。 你贩卖毒品，拐卖良家妇女。张老板，张老板，他可没长眼啊！有什么事儿好商量。我不是什么张老板，你还记得当年那件事情吗？那个老板叫董一鸣，你知道他是谁吗？他是我的好兄弟。当年你害死了他，现在又叫人偷我夜明珠，我是专程来这里逮捕你的。 替他讨回公道。祖师也曾经说过，在上古时期，有颗炼灵珠到了晚上会发出强烈闪亮的光芒。诱我。双双，我终于得到炼魂珠了，现在我就用昆仑诀将你的灵魂释放出来，归还你。 除妖师张鲁生，我现在也是一个妖魔一人，你准备除，还是不除？是妖我都要除。好啊，那我就等着你来抓我。 现在他们的元神都封在了灵珠里，或许这是最好的结局吧。露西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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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对不起。没关系。 你看对面，有没有想起什么？好美啊！我曾经以为，两个人在一起，就一定要爱得轰轰烈烈、死去活来。其实不然，爱情不是你向对方索取的筹码，而是坦诚相待。至于妖是什么？世间本无妖，只不过是人心在作弄罢了。梦境中，你找到了吗？找到了。后来我才知道，那次的旅行是因为医生跟我哥说，极寒之地也许可以帮助刺激一个人的脑神经，激活一定的脑细胞得以重生，越是绝望之地，越是重生之门。一个人的心静了，世界自然就大了。前面，走吧。哥，我爬不动了。我告诉你，没有比脚更长的路，没有比人更高的山。走吧。那，没信号啊！喂，帅哥，还记得我吗？情感的世界里，孤寂也很迷离。这一生最大的幸运，是与你相遇。当风不再追云，当冰不再化水，我会停止爱你。爱让我们相恋，爱让我们思念，爱上你结束难逃，为你做爱情的牢，给你宽厚的肩膀，给你他，给你依靠的港湾。爱的距离不是生与死，不是天各一方。给你宽厚的肩膀，给你温暖的胸膛，给你依靠的港湾。